我是妮妮。大家好，我是拿欧米。大家好，我是回飞。大家好，我是中义贵，分享曙光的礼拜的社会史캠프。来，你3站用一下哈，来看一下天师。亚种相片，你记得会骂什么？他们是叙利亚的难民，由于叙利亚发生战乱，所以他们只得逃到土耳其，无家可归。超热的数字，因为难民欠乜嘅东西？食物、冇好食，金钱、冇钱好用，水、冇水好啉。其实除了你相片当中看到的，可能会强调了的下物质方面的字眼之外，难民当从教的，像你们这个年纪应该在哪里？上学。难民欠的。还有搞出个机会，所以2礼拜4號史캠프，你突然大家去到歐洲啦、亞洲各地土耳其，你突然難民去圖書。下一步嘅要接送談到同難民有關嘅新聞麼呢？因為戰爭、天災，搞到各部長離開家鄉，韓國流動到別的國家去。2011年，歐洲亞洲及幾個敘利亞爆發內戰，直至到有超過400萬的難民，係2次世界大戰過後人數千多嘅100。其中有約200萬的難民走到隔壁嘅土耳其去，搞到其中嘅都市連土耳其人都唔敢落去。也是這台灣的這樣某嘅安妮，就天天關心難民問題嘅老公，伊和家人搬到為收容千多難民的土耳其都市加茲安泰普。佢哋嘅都好，因那嘢都可能到難民，因為富人家男定生意呢，因為當人家係靠從業務來同人討錢，還用飲奶食供人哋嘅生意呢。有一日，家老公大爺無水好食的難民轉到屋下，佢就開始同難民談所謂行通。佢係人生難過一個東涌一位盤，台灣的留學生陳維慈，佢哋叫佢合作送難民的生意嚟去讀書。佢哋為難民社區小朋友成立嘅英文學習中心，希望由家庭供給的經過來上課日就收睇一班。不過行嘅都唔係生意呢來學習嘅通啲，下一步嘅佢哋自己啲嘅準備下一隻天樂學習中心呢。安妮同台灣教會韓國朋友的募款，愛送救濟物資俾難民家庭，韓國送愛讀書嘅小朋友去上課。佢哋生意呢會從佢哋成立嘅上課巴士，對動員的素材籌查嘅來上課。彼得韓卡度嘅生意呢做得去上課，佢哋還去簽嘅土耳其政府，但係被13年過後，可以一件真實的敘利亞學校。看到生意呢，拿到一張一張嘅成績單都笑眯眯嘅，就係安妮同阿維茨一點讚嘅成果。上嚟見到啲土耳其辦學校有乜嘅感動人嘅故呢？繼續看你就會知道。最後史캠프想話前進土耳其難民將，於是安妮自家力量當然唔啦，所以簽到之界對當地有嘅價值安泰部提出幾條已經2年嘅安妮留在節目現場，歡迎安妮。嗨。安妮，我们今天刚才你有看到，我们一开始看了难民的照片。那首先，我们先简单介绍一下地理位置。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地图，为什么叙利亚难民会去到土耳其？相对位置可以看得出来，它就在土耳其旁边，是叙利亚2个国家其实非常的近。那我们下一张图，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才提到一个地方叫加济安泰普，就是您在当地待的地方。它离叙利亚的这个大城阿勒颇其实时间并不是那么长，大概开车2个小时的车程。那究竟除了我们看到难民的照片，大概对他们的生活有一点点的想象之外，他们实际的状况怎么样？尤其是那边的小孩子，他们过着怎么样的生活？之前路上都是很多穿着叙利亚人，他们是穆斯林比较多，所以他们会穿全身的黑袍，然后甚至更保守的是脸都会捂起来的。对，那他们都在路上乞讨要东西。现在去，我4月回去的时候，这些人其实都不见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土耳其他们也开始反难民，不是现在了，已经有一阵子，他们讨厌他们的情绪已经高涨。大家说加济安泰普有越来越乱，那难民因为在路上要钱，土耳其人会生气嘛？我常常我看，譬如说我看到一个难民的妈妈抱着孩子坐在街头，
那他就这样要东西，那我就会去买一些水或者是三明治给他。可是就有土耳其人就会跟我说，你不应该给他，好吗？他应该要去工作。可是对我而言，会觉得那他就抱着一个孩子，他要怎么工作嘛？在你去土耳其之前跟去完以后，有没有什么地方是跟你想象不同的？当时我还没有去之前呢，我就听闻那里有许多的难民。那因为我有3个孩子都是女儿，所以我心里会想说，我干嘛要去那里啊？好危险哦，你知道吗？这是我们好奇的地方，是不是好恐怖哦？可是因为我的先生很想去那里教书，我的先生是副教授，那有个学校聘请他去教书。那去了之后，我们发现我们以为难民可怕嘛，但是其实他就像是就是人啊，只是比较辛苦的人，他们的国家。他们失去他们的国家的保护，像我们帮助了一个家庭，他们在叙利亚原本是这个女人原本是老师，那可是你知道他们家是整个被炸掉，那炸掉你不可能带有毕业证书嘛，对不对？那所以他到土耳其的时候，他们是什么都没有。就是像你在帮助这些难民的过程中，就是有没有什么是你力所不能及的地方，就是让你印象深刻？我觉得这一次4月去，让我觉得有很大的觉得无力感，因为现在土耳其非常危险，有许多的炸弹事件，然后有许多的所谓的 NGO 或者是无营利事业的组织进入到土耳其要帮助难民，可是很多也是恐怖分子，所以原本跟我们关系很好的政府的官员，还有学校的校长。那他们现在都对我们不得已要摆出距离的姿态，那这样子反而就是让我们的工作更困難。OK， 非常感謝我哋呢個節目現場做安全嘅分享，所以下邊看下攞看呢對土耳其嚟到敘利亞難民過身份有係樣板，看下攞看2禮拜嘅社會太天草。我家住在郊区废弃屋子里，我们通通没有上学，靠捡垃圾回收为生。天气好冷，但我们没有鞋子，只能光脚。唯一的游乐场是废弃游泳池和破轮胎。后来Annie和志工们想办法送我们上学，怕我们穿得破旧，上学会被欺负。志工帮我们量身高和脚的尺寸，去买新衣服、新鞋子给我们，包装成每个人专有的礼物盒，还写上名字。那是我出生以来第一次收到属于我的礼物呢。兄弟姐妹们穿得漂漂亮亮的，搭乘上学巴士。第一天去学校报到入学了，好开心，好紧张哦。然后因为买不起书包，我们都用塑胶袋装课本上下学。塑胶袋一破书就掉了，志工们买了全新的书包给我们，竟然还可以挑选喜欢的样式耶！捧着自己的新书包，感觉真好。其实以前我从来没想到，我可以拥有全新的衣服、书包，甚至鞋子。天冷时，我终于不用再赤脚踩在冰冷的泥土地上了。志工还带我们到动物园玩。从小我听过很多的枪弹声和爆炸声，还没有听过动物园里的动物叫声呢。野生动物到底长什么样子呢？到达动物园时，大家都好期待哦。我以前的生活只有捡垃圾、乞讨，想办法填饱肚子。现在是我出生以来最幸福的时刻了。可以同步一下很简单的事情，没想到对难民的小朋友来讲，上海听到难民的恐惧。我不知道看完这段 VCR， 你们有没有什么感想？刚才看到影片说，他们光是拿到一个新书包、一双新鞋子什么，就觉得非常的开心。那像我们，相信大家也是啊，拿到一个新的书包，觉得另外一个新的压力又来了。表示里面有新的课本、新的学业、新的考试、新的评量。可是我们所遭遇的状况完全不一样。还有谁？
你说。就是在影片中有看到他们去动物园的时候非常的开心，但是其实我自己以前去动物园的时候，因为又要一直走路，然后又要顶着大太阳，所以我就觉得其实有一点烦。但就是其实我不是很喜欢的事情，对他来说其实是一种幸福。你是不是有什么资料要跟我们补充的？哦，好，就是那个根据人权观察组织的统计，在土耳其大约有40万名的叙利亚的小学生，他们没有办法上学，大多是因为没有钱，然后因为他们无法负担起学费，所以无法上学。我们的条件，我们帮助孩子的条件是，你一定要男人，你要去工作嘛，因为我不能永远无止境的帮助你啊，所以就是我们会帮助你3个月，那你要找到工作，我们也会帮助你找到工作。那小孩子你要通通送去上学。因为他们很多人是，譬如说是在叙利亚的小乡村长大的，那他们逃来土耳其之后，他们还是很乡村的那种概念，对不对？他会觉得孩子不需要读书，不需要受知识，因为他本身大人就没有受知识，他会觉得他的儿子就去搬石头就好啦，那他的女儿就嫁掉就好啦。但有了教育，会是一个有力的改革武器吗？当然啊，如果他可以念到大学，他可以找到他很好的工作啊，可以有一个机会嘛。只要有机会，我们就要去试嘛。这么多的难民，我们当然救不了所有的啊，但是如果有一个，他从此有不一样的人生，值得啦。OK，恁头头按你的分享，到现场的时候，记得对难民议题了解，你哋大家针对对。土耳其境内叙利亚难民的立场係咪有乜嘅改變？所以啱住嚟看2禮拜4立場上，人家都畫面都看到 Annie 對過去2年啦，同你規劃態勢，到咧土耳其嘅價值按台保險提出嚟嘅難民不記得入數合土，呢件事情對社會來講，到底幾多年會幫助就結態？來，我想請教你們看到這個 Annie 她的付出，你們覺得她的這些所作所為，對於那些難民兒童來講，有多大的改善，有多大的幫助？如果你覺得改善很多的，你可以占到5分的箱子；如果你覺得改善有限，可能是2分或1分，請表態。來，上立場一下。大家魚貫的走到了4的位置，2位、3位，確定嗎？確定。OK， 誰可以告訴我為什麼選4？誰先開始？因為我們認為就是那個阿姨在給他們教育的機會，然後給他們學習的機會，只要他們擁有了知識，他們就能夠去找一份比較好的工作，然後改變自己的生活。就是如果去學習的話，也可以就是認識一些朋友，然後就是讓自己變成一個更棒的人。那為什麼我沒有站5呢？因為我是覺得說，他們如果要去上學，也要自己有心，他才會去努力。那如果有人沒有心，那等於 Annie 阿姨做的東西還是白費啊。Annie，我很好奇，小澳門對這件事情的看法、觀察，你怎麼回應他們的解答？每一個國家，尤其像台灣嘛，我們有國民教育。那因為他們的國家動亂了，所以恐怕他們會覺得錢填飽肚子會是人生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但是若是他們失去了學習，譬如說他們閱讀的能力、寫字的能力，他們以後長大了解到的時候，就會很晚了。所以，站在一個教育者的角度，我們不能夠停止去鼓勵他們讀書。若是你們都能夠用看到影片、聽到解說，都能夠感受到希望，我相信他們也是一樣的。OK， 謝謝安妮，也謝謝3位小歐。當然，天氣貼身的觀眾朋友看到安妮的理由，落地前線去到同一個天氣的難民，係講係你有做得做到乜嘅？其實對台灣也有啲條件，過去2年之內，透過幾條嘅方式來填出來群難民，啲來自中華小朋友，佢哋係兩班做嘅，看來看南部貴小幾條嘅同胞。我们在4年级的时候就已经关心过叙利亚了。当时我们办了义卖活动，并制作海报，走进社区向他们介绍我们的行动。台湾的新闻报道不完整，导致一些人对叙利亚人还有伊斯兰教徒有错误的偏见。其实叙利亚的小孩跟我们都一样，也有权利有一个安全的家。
反正節目現場下半場我哋展開社會看世界，兼住性格裡面腦米而好好表現咯。來，入去看體重相片。這個姿勢，你看得出來他們在做什麼嗎？瑜伽嗎？瑜伽。是瑜伽，我觉得是因為瑜伽。因為那下面是運動墊。好，你們看一下畫面上的人有什麼共同點？都穿白衣服，對，白衣服，他們都在拉筋，類似拉筋的動作。都在做同一个动作。做同一個動作然。後有的人是可能還沒開始，有可能是太累有。沒有發現什麼性別的一致性？都是男生，所以呢？男性，所以呢？男性。所以呢？好，來給你們一個提示，這個國家在這邊，這是哪裡？誰看得出來？南亞的大國，世界第2多人的國家，印度。印度一整群男人在做什麼呢？給你們問題的提示，是不是我會飛講在做瑜伽？這麼簡單嗎？還是印度的母親節？你覺得男生跟母親節能有什麼連結？就是謝謝媽媽，因為謝謝媽媽，哎，然後這個姿勢跟謝謝媽媽有什麼？生小孩，有像嗎？有點像有點像，他們要讓男生體驗生小孩。歧視吧？因为而且他不可能是国际啊，只有同一国的人呢。所以確定了嗎？三位，确定。來，我們的小歐看世界要懲罰，看到沒有？這是誰？熊，不是熊頭，這將是你。如果你3題都答錯的話，你就要戴上這個頭套。所以你們要很謹慎哦。確定了嗎？確定。決定，我們來看答案哦。恭喜，有人有機會戴頭套了。不好意思，國際瑜伽日哦。第1題3個人都答錯了哦。為什麼？雖然講是國際瑜伽日，但是我們只有給你看印度的照片。那有很多國家，他們都同時做這件事情。你看，他們做瑜伽。國際瑜伽日。離頭套越來越近哦，再2步就要戴頭套了。來，下一題。看清楚這張照片。那是什麼？各種線索、文字、人都看清楚。這個是什麼東西啊？好，你先看。蒙古包。蒙古包。像。還有什麼？現場有什麼人？那個消防人員。確定是消防人，還寫什麼？確定是 fire。 Fire，會不會是放火的可是後面人？有一些人好像是在慶祝什麼東西，哦，還是抗議什麼？他拿旗子看不太清楚。來，給你們國家的提示，好不好？在非洲，這個國家誰看得出來？不知道。好，在肯亞首都奈洛比。來，給你們題目的提示。原住民倒列為鏡，漂亮違禁品，怎麼樣？很難那燒的是什麼東西？一開始你說蒙古包，對不對？可是因為所以剛才被我整了一次，現在你們真的防着我對，所以不會是原住民小屋，是不是？不可能吧？可是他就是一臉要我們猜原住民小屋的樣子啊。對啊，我沒有這樣講啊，我只是一臉就有這個意思啊。一臉要你戴頭套的樣子，好嗎？嗯哼，有點像倒列違禁品哎，我不知道，把他們全部我不知道。聚集在一起。然後5秒鐘，後面人在犯罪。來，先坐倒了，3秒，2秒鐘，時間到，請出示你的答案。原住民小屋的舉台灣獼猴，舉的是盜獵品的，舉台灣黑熊。哎，有一個勇士了哈。我會選原住民小屋，是因為後面的人感覺好像是在抗議，說他們為什麼會有人燒他的房子。對啊，可是又覺得好像又是黑虛的，又好像是。好，我公布解答了。等一下，你要不要換？要換你就換啊，3個期待可以1人換戴1分鐘啊，對不對？好啊，這一題一定會有人不必戴頭套。當然，因為有2個不一樣的答案啊，對不對？來，我們恭喜你又往前邁進了一步。來，我告訴你們，你們看清楚，這是什麼東西？這樣你們看得更清楚。沒有，放大之後，藤蔓嗎？一條一條的一條一條動物身上有什麼東西跟它很像？有沒有尾巴，腳嘞，尾巴會怎麼移動？腳沒有那麼細吧？什麼腳？就是那個，哦，牛角，還有呢？象牙。象牙，對，這個是看到哦，你們看，這些是大象的牙齒，然後是那些非法的盜獵人士，結果肯亞政府沒有，它是大象的牙齒，象牙被盜獵的，所以他要把它們全部燒掉，總共有105噸，那為什麼要燒掉？非常的壯觀。你看一下軍人的監視，那為什麼要燒掉？他就不想再落入那些非法人的手中，沒有買賣就沒有傷害，他不要再讓他流到黑市去。看有多可怕，這麼多。
比人还要高刚才应该叫你，105公吨。放大了。最后一题哦，我刚本来想猜答案，特别小心哦。来，这个大家知不知道是什么？你们有看过吗？黄色小鸭，黄色小鸭可是它眼睛还有胸前不该这么多只，全部都是那。个字写什么？我看不懂。这不是英文，这不是对啊，英文。我也觉得看起来不像英文啊。来，给你们提示，它发生在最近很热门的国家，要办奥运的国家。啊，我是不是讲到什么关键字了？糟糕！哦，不想相信你了。来，给你们提示，可是后面有多国国旗啊。鸭子装置艺术的目的是，台湾猕猴选的是迎接奥运，台湾黑的选的是表达不满。怎么可能是迎接奥运？黄色小所以鸭跟巴对不对西有？关吗一定是表达。可是巴西接着2个月之后就要办奥运了，怎么会没关系？奥运跟黄色小鸭，它就是一个装置艺术啊，吸引人家来，不是我觉得只有看奥我等一下要，运比赛而已。我觉得我等一下要戴帽子，我觉得你要特别小心。我觉得等一下要好戴帽子，不好我觉得你要特别小心。来，所以只有你还在犹豫，对吧？对。你可以想要看什么细节，我可以放大给你看。你有所疑义的话，那一区比较重要。我想看那些有国旗的那区，那有人的那里。哎，怎么样？有国旗，看出什么端倪了吗？都是黄色小鸭。都是你不认识的国家，对不对？可是，因为看到他那只黄色小鸭眼睛是死掉的意思，所以我打叉叉觉得应该不见得是死掉的意思啊。通常在画画的时候都是啊。对啊， OK，鱼死掉。好 OK，我还是觉得，就这2个答案来讲，你讲迎接奥运，我还是觉得只有你一个人迎接奥对啊运，为什么？因为怎么讲，就是说像我们前面有看到，就是那个烧象牙那个照片，就是它后面其实有些人在举牌子啊，或者是摇国旗啊，就是说表达不满应该是要这个就是抗议才对。那应看他那些人很有秩序的在排车阵，而且就是排队压阵，对不起。对压阵，然后后面还有也那个车子在排队，嗯哼，然后而且那个啊还有人在，那是在干嘛？就所以你是反正他就感觉没有不到那个没有愤怒的肃杀感觉或是对不满的感受，对啊而且鸭子又很整齐，然后天气感觉很然好。后又刚好又有奥运，你有被他说服吗？有一点点。好了，大家决定好了吗？好了，随便啊，反正我应该只有一个人是表达不满，2个人迎接奥运，确定吗？我要公布解答喽。因为我说了也不会太头套。反正我一定会戴。小欧事先部带熊头的，恭喜你！来，做乜嘅要眼到阿伯，對巴士表達不滿，跟住3個小動後期，形成一強弱，強女群下台2台技術。巴西民众行上街路抗议总统罗塞夫，因为嘅政策唔错，使知道巴西嘅经济衰退，民众唔想我再个来承担佢做唔错嘅事情呢。抗议反通行，望其他扎个阿伯帮助行嘅符号係代表抗议意思，但行就寫得唔會交阿伯嘅錢，也係巴西嘅抗議，意思係夾到自己唔想我再個承擔係人做唔錯嘅事情呢。現在啲巴西阿伯就代表為他人做唔錯嘅事情，付出唔公道嘅代價。故受巴西總統羅塞夫喺國會韓國民意嘅要求下，為下任下台嘅。觀眾朋友，時間又結束啦，我為你分享你性格嘅裏邊小熊妮妮。好，搞社會群世界就3天都唔錯，都從要大壯一，從痛我的跳頭啊！來，今天看了那麼多照片，回到正經的，你們印象最深刻是哪一張？就是这张，小鸭好，你說這一張嗎？不是就是这张，这张。我其实蛮喜欢黄色小鸭的，然后因为就是它在放在水上的时候，我没有机会去看，然后所以就是想说，看现在看到很多小鸭就很高兴，所以就选这张。所以以上可能按照相片，你觀眾睇出嚟觀眾朋友對你來講，印象最深嘅要係哪一張？呢係你哋禮拜節目內容，非常感謝大家嘅收看。下週禮拜六記得晏晝7點半準時收聽《社會是天譜》，希望大家。是了，把它拿掉当事者，你有没有什么要补充？没有了。有没有什么要跟大家告诫的？以后要怎么样避免不要被主持人骗，不要被加害者？往下掉。你觉得他有害你吗？今天？他害我害很大。